一二三，夜红花开真美，孤单美丽。有痴有怪，无爱人啊来陪，伤心泪杯，咱落地二三。为山明讲海誓，全是假话。像风像雪，吹痛我心底。讲无后悔，是骗人的二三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我们要推荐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，是林秀琪的新歌《夜红花》。林秀琪小姐林秀琪小姐是超级红人榜20关的关主那这首歌呢，是她的新的专辑里面的主打歌之一作词是洪金生，作曲是洪金生和林佳怡。这是一首 B minor 4拍子的歌曲B minor 呢就表示这是一首 B 小调同时它的最后一个音我们看一下是拉果然没错所以这是一首 B minor 4拍子的歌曲那这里我们看得到呢，4分音符等于82，是说它呢1分钟有82拍。这一串数字是告诉我们这首歌要唱多高要唱 B 要把 B minor A B C D 的垫这个钢琴上面B 的这个音呢B 的这个音呢我们要唱拉它原本如果在固定唱名法它是唱 C 它在手调唱名法它是那这一首歌呢，在这首歌里面我们要把它唱作拉，同时呢它是一个小调的歌曲那所以这首歌呢是 B minor 的歌曲它的速度呢是1分钟有82拍。好，来1、2、3，拉哆咪瑞哆瑞嗦拉哆啦啦2，一起来1、2、3，拉哆咪瑞哆瑞嗦拉哆啦啦2。夜红花开真美，孤单美丽，开真美，这里有转音，请带进来。夜红花开真美，孤单美丽2，嘞有2拍，继续停半拍，然后咪啦咪嗦，瑞嗦咪嗦咪咪2。咪啦咪嗦，瑞嗦咪嗦咪咪，有痴有怪，无爱人啊来陪，有痴有怪，无爱人啊来陪，瑞瑞哆嗦嗦咪嗦嗦咪嗦啦嗦。嗦咪嗦啦嗦咪，这个嗦咪嗦啦2、3，这个嗦呢非常的短，看得到吗？其实这是一个转音，它下面也画了3条线，嗦咪嗦啦，瑞瑞哆嗦，嗦咪嗦啦2、3，伤心泪杯，咱落地2、3，伤心泪杯。咱落地2、3，拉哆瑞咪咪咪瑞嗦咪哆啦，拉哆瑞咪咪咪瑞嗦咪哆啦。为山明讲海誓，全是假话。这里呢要注意一下，为山明一句，公海誓一句，全是假话。所以这打勾勾的地方呢，请都要换起来。为山明讲海誓，全是假话。好，停半拍来。咪啦咪嗦嗦啦嗦啦嗦咪嗦咪瑞咪。咪啦咪嗦嗦啦嗦啦嗦咪嗦咪瑞咪。像风像雪，吹痛我心底。这个像呢，这后半拍。像风像雪，吹痛我我前半拍是嗦，
后半拍是拉手，我心底心咪嗦咪咪嗦咪瑞咪嗦咪瑞咪嗦咪，只有半拍瑞半拍，心底有一个转音嗦咪，请带进来，来从这里来唱风，1、2、3。像风像雪，吹听我心底。再一次来心底。像风像雪，吹听我心底。瑞哆拉嗦咪，哎呀，这里要注意，拉是低音的，会呢，嗦咪是高音的。瑞哆拉嗦咪，瑞哆拉嗦咪瑞，嗦啦啦啦2、3，瑞哆拉嗦咪瑞，嗦啦啦啦，这个瑞有附点，讲无后悔，是骗人。这里要换气，有没有打一个勾勾？瑞哆拉嗦咪瑞，嗦啦啦啦，我们在这里断语气啊，断语气，所以这里呢，讲无后悔，是骗人的。这个西的底只有1/4拍，底下2条线，所以它是短短的哦。来继续，讲无后悔，是骗人的2、3哦。唱到这呢，主歌就唱完了啊。接下来副歌来，我们把主歌连起来一起唱来，还记得吗？夜红花来1、2、3，夜红花开真美，孤单美丽。有痴有怪，无爱人啊来陪，伤心泪杯连落地2、3，为山明讲海誓，全是假话。像风像雪，吹听我心底，讲无后悔，是骗人的2、3。接下来就来看副歌来，哆哆瑞咪哆哆嗦，瑞咪咪瑞拉哆嗦哆啦啦，也爱再一次来，哆瑞咪哆哆嗦，我们到这里就好，等一下后面再来接哆瑞咪哆哆嗦，一段情两粒心。心空一口啊，要闭口啊，请注意，一段情。一段情，哆瑞咪哆哆嗦，一段情两粒心，瑞咪咪瑞拉哆，咪瑞拉哆，这是一个4连音哦。那有这一拍有4个音，咪瑞拉哆，嗦哆啦啦，嗦半拍，哆啦半拍，来，这个拉呢，请把转音嗦啦要带进来。瑞咪咪瑞拉哆嗦哆啦啦，再一次，瑞咪咪瑞拉哆嗦哆啦啦。三档花亭无小情，三档花亭无小情。啦嗦嗦啦嗦嗦啦嗦咪瑞咪2、3。啦嗦嗦啦嗦嗦啦嗦咪瑞咪2、3，你的心肝若像冰，你的心肝若像冰。哆瑞咪嗦咪瑞，哆瑞咪嗦咪瑞，是不是会凋零？零有一个哆的转音要带进来。是不是会凋零？是不是会凋零？还瑞咪咪瑞咪嗦啦，瑞咪咪瑞咪嗦啦。花香不如以前，花香不如以前。啦啦嗦咪瑞。咪瑞哆啦2、3、4，啦啦嗦咪瑞哆啦2、3、4，你这种爱体形，形有一个转音，形嗦啦嗦要带进来，你这种爱。体形2、3、4，是不是会凋零？会胖不如以前。你这种爱体形，
我们唱到这里呢，副歌也唱完了啊。接下来呢，间奏7小节之后反复，我们看到这个是一个反复记号的终点啊，2颗豆豆，一条黑色的细线，再一条黑色的粗线，这是反复记号的终点。那么就有起点，对不对？起点在哪里？在第1小节这里啊，然后呢又继续唱呀安徽，又继续唱，又唱到这里，你家的将爱体现。这里第1遍呢，高帽子1，高帽子2啊，这个高帽子1第1遍、第2遍都要唱这里啊。但是接下来呢，这个接下来22小节只有高帽子1，高帽子2呢在隔壁啊，所以我们从这里看到。就有一个区别。第1遍要间奏7小节才反复，那第2遍呢？你家将爱，你家会将爱体现。接下来间奏5小节，然后1、2、3，一段情两粒心。接下去唱副歌，三顿花庭无小情，你的心肝啊。你的心肝若像冰，是毋是花凋零，花香不如以前？好，那第3遍呢？请跳下面这里呢，这里不如以前，然后我们就要跳这里，你这种爱体现。所迷爱这个呢，你这种蕊，那所迷蕊，所迷他，这要高上去。你这种爱体现，你这种爱体现，然后就结束。所以呢，这首歌要唱2遍半。我们刚刚呢逐句交唱完1遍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来唱第2遍，然后接后面的半遍啊，来，这边啊，第1遍唱到你这种爱体现2、3、4，然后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4到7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。夜红花开真美，孤单美丽。有痴有怪，无爱人仔来陪，伤心泪杯咱落地2、3。为三面讲海誓，全是假话。像风像雪，吹痛我心底。讲无后悔，是骗人的2、3。一段情两粒心，三顿花庭无小情。你的心肝若像冰，是毋是花凋零，花香不如以前？你这种爱体现2、3、4。好，接下来呢5个小节的间奏，1、2、3。一段情，一段缘，两粒心，三顿花庭无小情。你的心肝若像冰，是毋是花凋零，花香不如以前？你这种爱体现，煞。这样就这首歌呢2遍半就结束了哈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呢，这个是超级红人榜20冠关注林秀琪小姐演唱的新歌《夜红花》真好听哈。请大家呢先来去 YouTube 这个欣赏一下呢林秀琪小姐的原唱再回来唱这首歌，就会觉得更有 feel， 更好听这首歌呢，就给大家介绍在这边啊。如果您喜欢岳云老师的教唱呢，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、按赞，别忘了帮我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，大家一起来唱歌哦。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